113年房屋税缴纳期限到5月31号，地方税务局表示，目前还有一半的屋主没有缴税，也提醒纳税义务人，如果逾期缴款会被加征滞纳金。为了服务民众，房屋税柜台中午不休息，有任何的房屋税疑问的民众，可以向税务局洽询。113年房屋税缴纳期限到5月31号，地方税务局表示，目前还有一半屋主没有缴款，提醒纳税义务人，如果逾期缴款会被加征滞纳金。花莲县113年五月开征房屋税，缴纳截止日至5月31日截止，目前约有50%民众尚未缴纳，提醒乡亲尽速完成缴纳，逾期缴纳者每逾3日加征1%滞纳金。最高加征至10%，逾30日仍未缴纳者，移送法务部行政执行署花莲分署执行。地方税务局表示，缴款方式十分方便又多元，鼓励民众多使用线上查缴税，还有行动支付缴款，可以参加1000元礼券抽奖。而为了服务民众，房屋税柜台中午不休息，有任何房屋税的疑问的民众，也可以向税务局来查询。请乡亲在收到缴款书后，先行检视缴款书上的纳税义务人、课税坐落地址、税率等，确认无误后再行缴纳。房屋税开征期间，柜台中午不休息，下午延长服务至6点，欢迎乡亲多加利用。谢吕慧焕是报道。